允堂，你总算来了。二少奶奶，她因为嫉妒，要毁我容。你看，我看一下，怎么会这样？是我拿燕窝给红玉补身子，没想到弟妹就不乐意了，还拿燕窝泼她。哎，那可是滚烫的燕窝呀！姑爷，不是这样的，我们家小姐根本没有做过。你说，这怎么回事？我无话可说。姑爷，小姐是为了你和太太。允堂，疼，好疼，允堂。你怎么可以这么残忍？毁了一个女人的容貌，这比杀了她更残忍。不是我，那是谁啊？我不方便说。杜允堂，我童玉婉在你心里究竟是怎样的人？你对我连一个最基本的信任都没有吗？你愿意听我说实话吗？当然。在你心里，一直藏着很多秘密。我自己感觉到，我就是一个外人。那你现在可以告诉我，谁把红玉的脸搞成这样了吧？我不想撒谎，我说过不是我做的，你信也好，不信也罢。这是谁拿来的？是我从家里偷来了烫伤膏。我看红雨太可怜了。那大嫂，你是什么时候知道红雨烫伤的？红雨又是什么时候被烫伤的？你又是什么时候回去拿的药呢？这什么东西？是我绣的，可是红雨手笨，熬了好几个晚上都没有绣好，因为手被扎破了，弄上了血，所以一直没有给你啊，允堂。来，你的心意呢，我很感动。一条手帕算不了什么，重要的是你心里有我，不像某些人。杜允堂。没想到你这么幼稚，建立在欺骗基础上的感情，有价值吗？更可惜的是，某些人连欺骗的感动都不肯给我。红玉，你身子不好，杜二少奶奶，她自己会挣钱买花戴，我的钱她根本不需要。不如拿给你，还能买一套好的房子，然后我每天享受你给我欺骗的感动，听着你的甜言蜜语，好不好？好。杜允堂，你是非不分，简直是太可笑了。小姐，玉婉，小姐，玉婉。玉婉，小姐，玉婉，玉婉，你醒醒，赶紧去叫大夫，去啊！大夫，我太太的情况怎么样？您放心，没什么大碍，只是偶尔受了点风寒。我给你开个方子，给她调养几天就好了。放心好了。谢谢你，大夫啊，谢谢。不用谢，不用谢。那你过会儿叫人到我药铺里面抓药吧，啊。哎，好，没问题。好。对了，大嫂，那就麻烦你，我先把她带回去休息。好的。素心，那些。哦。瞧他那样，连声再见都不跟我说，抱着童玉婉就往家跑。幸亏童玉婉不是怀孕了，要不然我们真的就前功尽弃了。
你错了，童玉婉她就是怀孕了。你怎么知道？幸亏我留了个心眼儿，请了自己熟悉的大夫，而且在路上就买通了他。说好了，如果童玉婉怀孕，就让她做这个手势给我。说什么也要在允堂面前瞒得死死的。童玉婉怀孕了，那我怎么办呢？现在形势全变了，我真的怕我斗不过她了。你怎么办？我现在也不知道。我们还是去找上峰商量商量吧。哎呀，太太，您怎么来了？是不是家里有事？你要找小姐说吗？嘘，家里是有事儿，可是现在玉婉已经成这样了，我怎么好跟她开口向她借钱呢？借钱？苏西，玉婉在杜家也就你这么一个贴心人，有些事儿啊，我也不瞒你了。现在纺织厂亏空太大了，老爷现在每天都被人在家门口堵着追债。怎么会这样啊？太太，您先别着急，小心身体。哎呀，还说什么身体？要不是惦记着玉婉，我真想两眼一闭，不见为净。太太，小姐手里还有婉君的银粒，等小姐醒了，让她送给太太。哎呀，不行，那些钱呢是杜家的，现在玉婉是杜家的媳妇儿，赚的钱应该是杜家的。太太，那不如咱们求杜家给老爷救个急。就怕杜家不肯借呀。哎呀，我现在只能是这样了。我先跟亲家太太去说一声，哎呀，活出老脸罢了。哎，苏西呀，你可千万要照顾好小姐啊！挑些好听的话讲给她听，有些闹心的事儿啊，你自己心里掂量着，别让一个病人想不开啊。是，太太。不是我自己偏向自己的女儿，红雨这件事，姑爷做的确实是有点过分了。这事儿也不能都怪允堂啊，我这个做婆婆的，处处替玉婉出头，可她呢，去做烂好人，还亲手给那个红雨送什么烫伤药，你说我有什么办法？哼，在这一点上，她一点也没有得到亲家太太的真传。我有什么真传？你能把自己的男人紧紧地攥在手里，不让其他女人进童家半步，就凭这一点，玉婉呢就望尘莫及喽。玉婉呢就是忠厚，不过我们也没有想到，像杜家这样的新式家庭能让自己的儿子续妾纳宠。我也想看好我的儿子呀，可媳妇要给狐狸精机会，我有什么办法？对了，我听说亲家那边有点手头吃紧，你这次来不是想向杜家借钱的吧？哎呦，亲家这说的哪儿的话呀？好歹童家是皇族，这么多年有经商，怎么也轮不到向亲家借钱呢。亲家把心揣好，我先告辞了。如果亲家真需要钱，且跟我说一声，我总不能让亲家到处去借钱呢。3000、5000的，我随时都可以出手的。这3000、5000的都是我们打赏下人的数目，亏亲家说得出口。太太，我听说童家真的不行了，他这次来呀，恐怕就是来借钱的。因为二少奶奶病了，他逼不得已才跟太太您开口，没想到您2句话就把他给打发了。
我就不喜欢这种人，明明是来借钱的，还要嘴硬。我倒要看看，这个死要面子、活受罪的人，他还能撑多久？